Hello. Oh, yay. Okay, don't wake up. Hi, good to see you.嗨，耶，好，大家继续睡，不用醒来也可以，很开心见到大家。All the ladies in the kimonos are so beautiful. Oh my 所gosh. 有大家穿和We 服should 的wear 女 those 士 all the 都太 time. 美了吧，太美了，太美了，我们是不是该总是穿和服It's 呢？你们beautiful. 觉得呢？太美了。Who got those? Oh, 谁 Sugeng. 去哪里搞来和服的？苏根老Oh, 师吗？Sophie, not so, 谁yeah, Sugeng？Sophie？cannot do. 对，苏根可搞不到这个东西。If you need a如 kimono, talk 果 to 你 Sophie 想要 Chang. 和 Where 服，好不好？is 去跟 she? Sophie 老师说，她No, 在哪里呢？she's hiding back there. If you need a 她躲在 kimono, 哪？talk to 在her. 这儿。如果想要和服的，跟她说好吗？Okay, you just have to join the Ska program.我们 Ska 就只 means是需要加入 Sedona Ska 这个College 课程而已。International Ska 的意 Management 思是圣多 Alumni 纳管理 Association. All 的the 这样的一个地方，它 veterans 是一 who 个 didn't die in the国 SCIM 际 program. 管理的一个 Okay, 学程的校友会，so first of all, 也就是 welcome to SCIM。Nam Rim. 好，总之在这里欢 And迎Nam大Rim 家 means 来steps 到 of a 到此 path. 地。到此地的意 And 思是。在整 this is个to 道路me, 上，you know, I 一was 步一 having 步的次序步骤，对我lunch. 来说，I don't have any bike. Okay, I was having lunch我with my当时wife's 正在mother, 跟我老and 婆的妈妈在吃she passed饭。away since then. But 她其we were,实最近刚过she had世a了，就boyfriend是that she kicked out later. 那场which is饭why局she之后，showed她me后来走preference. 了。他之We 前有 had 个男朋友，lunch, 后 and we来said, 他把"What's这the个男greatest朋友book in赶the走world?" 了。我们当时 What's 就 the 在 greatest 吃 book in the 饭，whole world? 然 And 后 I love books. 我们就在说：“哎呀，到底 And 什么是so 全it was 世界史 difficult 上for 最棒 me to 的一本 choose. 书呢？”其实我很爱 But 书，I think 所以对我来说，选一 this 本 book 最爱 we 的 are 书 studying 真的有 today 点 is 困 the 难。greatest 那 book 我 in 觉得 this 今天 planet. 我 It's the 们在 greatest 看 book 的 in 这 this 本书，world. 真 I 的 think so. 可以说是这个世界上 And 这个 my 星球 teacher 上 taught 最it to 棒的一 me 本书。three 我的确 times. 这么相信，我的老师It took整本 30 书总共 years. 教了我3次，花了30 And he 年的went, 时every 间，time he 而 finishes, he 他 starts 每一 again. 次。讲完了之后，他又会And 从he 头 taught 再 it 次的教 in 导。two different 他 places. 在Sometimes 两个 one不同的 only in 地方 Washington, 教过 D.C. 这个课 And he 程，had 有 another 一个是 in 在华 one盛in New 顿区，York. 有一个团体，另外 But 在 I 纽 was 约his 有另外一个 driver. 团体教导这本书，当 So 时 I 我 get 是to 他的司 go to 机，both of them. 因此 So I 我 heard 就 you 有 teach 办 it for 法有机会能 30 够参与 years. 到两次的教 And 学，所以三十年来我听闻他三次的 wonderful 教 to 导。learn 我 it. 跟你讲。天 And it's 呐，a 这本书 wonderful 真的 friend 超 for your 酷！如whole 果你 life. 可以 Okay, 学它，而且 so 它就 teachers 像你 talk 一辈 so 子的 often. 良师益友，所以 And 把这I 本 know 书 there's a 密 great, 切的 I 跟 think 随 there's a 的good 带在 Chinese 身上。translation. 那在这里，我知道它有一本很棒的中There's a 文good 翻译 English 是吗？translation. I helped 当然，him我with 们也已 English 经完成 translation. 了部分，完成了它的英文的翻译，Keep我it 们也有 close很to you 好的 and say, 英文翻 okay. 译本，希望 And 大 I 家把 started 它牢牢 teaching 地放在 身边，不 14 断地 years 研 ago. 读。我在14年 And 前开 I 始了这 promised 个 our 教学。patient. 我当时承诺，我将会 And 教完这 if 本 I 书，survive 而 a few more 如 days, 果 Dodo, 我 I will 还 finish 活 it. I 着，keep my 如 promise. 果我接下来，亲爱 So 的 we 多多老 will 师，如果 finish 我这接下来几天我还会活着，this 我将 book 会把它教 this 完，week 我将会教完这本书，after在这 14 周 years of hard 我 work. 就会完成了 So I'd like 14 to 年 give 辛 us 勤 a 的教 hand 学。我 想 and 我们要 share 自己给自己来点掌声，好不好啊？The tradition of this lineage is if 在you 我们sit 这in个the 传 audience, 承 you have 里，to teach it我next. 们的传统就是，如果你是 Okay, 在 seriously, 听众席 I'm 上，not 那么你 kidding. 必须 Okay, 就是要下一个I 作为老 know 师的人。真的，这 probably 件 you 事情didn't 很 come 严 to 肃，every 我没有 single 在这里开 class 玩 in 笑。14 当然，我 years. 知道在这 I don't know if 十四 anybody 年当 did 中，it. 可能你不是每堂每堂都来，除了我 But 堂堂都到，if 有人还这么you 做的吗？understood, 可能没有。但如果你有，你要不要把它丢上来 in 呢？case I start to cry, 好，这样避免我等一下 so 哭了。I所 asked you, 以，我we想are going问to 你，finish this 我 week, 们现在在这周就 and 要完成please这本teach 书的 it 教学，to 拜 other 托，people, 拜 okay? 托，拜 So 托大家把它继续的传播下去。my job is finished 我的工作到this 此为 week, 止，okay? For this 这book, 周我就把这本书的任then it's 务 your responsibility, 全部完 okay? 成。那接 And 下来 you 是你们 should 的 teach 任 it, 务，是你的责任，and你even必if you weren't 须here the whole开time, 始 it's 教学。okay. 即便你You 不是can 完全 listen 的都 to 听到 the 它也没有问题 audio 的，你也 and 可以 video, 听到我们之前录and制you 的can 课 read 程，it. 不论是音频或是 It's 视not that 频，difficult. It's better if 你you 也come 可 to 以阅 class, 读这 but if 本 you 书，didn't, 它不是一个很I 难 still 的内 expect 容。you to 当然，teach 我还是希 something, 望你能够
来到课程里面，但是我还是希望你可以全部都教，整本都教，做你最好能够做的。所有的到此地的老师们，我们只是没有一个人是完美，没有人在这里是佛陀，可能有人吧，我不知道，但我们就只是能一直不断的尝试，请大家尝试这么做，请你教导你的朋友、你的学生们。我把它交给我太太的母亲。如果一个女婿都能教导婆婆的话，那谁都能教任何人，好吗？我们今天将会在这周完成所有的教学。当然，如果一切进展顺利，我们将能够做到整本书大概是400个对开页，所以也就是800页的内容。这样的800页的原始的中国西部的文本的内容，大概翻成英文是6000页的英文内容。我们现在已经到达了教导的尾声。当我开始在14年前开启这个教学的时候，这本书最后的部分在谈的就是静思冥想，我们要如何进行静思冥想，并且我认为一个很好的策略让我们来教导这个课程，就是从最结束的尾端开始教。14年前我从奢摩他跟毗婆舍玛这个很深入静思冥想的技巧开始教学。为什么我这样做呢？因为你应该要静思冥想，对于你的每一个在道途上的每一个步骤都要做静思。这本书就叫做到次第，步步上道，每一步，每一次当你的老师教导任何新的一步，你就必须要为此做冥想。所以我认为这是极具逻辑的，你必须要先教导你的学生如何做冥想，而这个正是书本的最尾端。因此我先教了书本的末端，再回到最头开始教，所以这个就是一个传统。我们现在已经进入的非常非常深入了，我们已经谈过了三个最主要的内容， keep zhong, keep jing 和 keep zhong， 而这个就是不同的动机，人们为什么要研读到此地的不同三种动机。有一些人他的目的是什么呢？可能他可以说，我下个辈子不想当条狗，我想要避免下三道，下更低的戒欲。那这个是我想在这里强调，在我们房间里的所有人，我想你最低最低动机至少要是我不想要死后再下到更低的戒欲，好吗？我想在这个世界上，你能够进入到这个课程里是很难很难得的。你必须要去思维，必须要去思维你的死亡。开始进入这堂课，你就必须开始思维死亡。而这个概念是非常非常少见的，在这个课程，在我普林斯顿大学的研读，从来没有人教过我如何死亡。但这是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学门，很奇怪的，我们必须要在博士学位里面设一个死亡这件事，对吗？来研读死亡，所以。无论如何，这个书它开始就从你死的那一天开始谈起，走得更深更深。所以在这里最小最小的动机，你应该要是我死了之后，我不想要再进入更低的戒欲，至少我要再生而为人。我希望你带着这样的动机。很多人每个人都会觉得我下辈子一定是个人呢、啊。好，首先我告诉你，在西方，我们并不相信在你死后还会有下一生，我们甚至不相信这样重生投生的概念。相信这个概念的人，他们说，哦，我希望像下次回来的时候像斯丹利一样那么多的头发，不要像 JB 或是戈西老师那样的头发。所以很多人想的都只是这个而已。但你要知道，回来再生而为人是一个非常非常稀缺的一件事，它是百万分之一的机会。如果你可以回来再生而为人，它表示是很棒很棒，非常罕见的。因此这本书的目的首先就是要回来，动机是再次生而为人。至少你再次生而为人，你就可以不断再回到 Tim 老师的课程里学习。可能你可以找到你过去的和服来穿，好吗？这个是最低的动机。第二阶段的
第二阶段的动机是，我不想要回到一个地方，回到一个我将会死亡的地方。我不想要回到一个我将会再次失去我家庭，失去我的母亲。我不想再一次回到这样的一个地方。我想要去到一个地方，它是我们不需要再面对这样的问题，而这正是第二个动机。那第三个动机是什么呢？我想要成为佛陀，因为佛陀他真正能够帮助无数的人，而且他没有任何的限制，无数的人在同一个时间内得到帮助，而且真的很好玩。我不觉得这是一个被称为佛是很严肃的事情吗？不是的，我认为他超级好玩，被叫为佛，作为佛超好玩。我很享受帮助别人，例如今天我去到一个咖啡厅，我帮助他们的店员清洁他们的咖啡杯，我享受其中。但你想想看，如果你可以在与此同时的同一个时间帮助百亿万、十亿万的人，你可以照顾整个星球，这个其实就是我的梦想。我正在想这件事，我想象我跟我太太坐在天空之外的某一个地方。像有的时候我跟我太太就要照顾我们两岁的孙女，她是要在樱花季的时候会来吗？如果樱花季，如果樱花没开的话，我跟你讲，我要一直停在这里等到她开。所以 Sophie 听懂了吗？这一次我要抗议了，如果樱花不开。那就是你知道吗，带两岁的小孩，他真的很可爱。我们买给他一个这么大的小公车，这是学校校车，在美国校车是漆成鲜亮的黄色。我们买一个校车的玩具给他，这么大，你可以把这个公车上面的盖子打开来，然后里面你看到有很多坐在里面的小孩子，然后两岁的小孩就慢慢把小孩一一的放进座位里面，然后有一个孩子负责当司机，然后有些是车子上的学生，然后最后他自己想要进入这个车子里，真的好可爱。他就好像是他的名字是 Sissy Passenger， 他就一直说 Sissy， 我要当乘客，我要当乘客，然后就试着想要挤进去，真的好可爱。所以意思就是在他的脑子里，他是这么小的这个尺寸，对吗？但是他甚至连脚都放不进去，他试着一直想要把他的脚放进去，你知道吗？我的意思说，你想要照顾一个两岁的孩子，即便只是两岁，一个孩子对爷爷来说都是一个艰巨的任务。那所有的女士们都离开，只剩我跟孩子的时候，我真的会发疯。但是你想象，如果你是80亿人口，你就是80亿人口的保姆，怎么样吗？我喜欢这个概念，我举手，我要做这个任务，我真的很期待能够拿下这个任务，我期待我能成为80亿人口的保姆。你知道，如果你有一天到了佛陀的总部的时候，他们就分配给你一个星球让你照顾。那我的星球是哪一个？这个，你去做保姆吧。好，可以，我上路了，我会照顾他。那你其实就是在看照着整个星球里的每一个人。我觉得这真的超级酷，这就是一个终究的朗运，就是终究的到次第，步步上道的最终的终究之道。那我想要做整个星球的保密，我要照顾到星球上每个人，我要确保他们不会老死。如果任何一个人在我的星球上死去，那么我不是一个够好的佛陀。我想要能够做到，所以像姚老师他现在在想，其实你知道姚老师的团队简直就已经是整个星球那么大团了，所以我知道他现在还想要做得更大。所以我们现在就在这一条道之上，我们其实已经在道途的尾声了，我们在学习如何要照顾星球。这里有六种完美的圆满，六个完美，六种菩萨的六类行动。那作为一个菩萨，你会想说，我想要做整个星球的保姆。你做下了这个决定，你不是只是想说，哎呀，我自己的家庭，我自己的国家，你想要照顾整个世界。这听起来很难，但没有你想的那么难。我想照顾一两岁的孩子应该是更难的，但是照顾一个星球很容易。我想要说的其实是真的，这个超好玩。
help someone not to die. 如果能够帮人不要 But 死，真的 it's 很 also 好。I 但 personally 是 enjoy having 我 fun. 自己个人很享受的，就是 And 每 when 天 I 都 do, 要 I 玩得 like 开 to have 心。fun. 如 And 果是我要 I 做 can 这件 tell 事，我 you 一定要让它变得好玩。让 to 我来 be a 告诉你，Buddhist,做 is 一 the 个 most 菩 fun 萨 thing. 真的 It's 是 like 全 it's 世 not 界 very 最新 serious. 奇有 No, 趣 I'm 的 too 事情。serious. 它根本就不是一个严肃的事，你们Oh, 都太严 death 肃啦！saves the 哦，planet from 我 death. 现在要 But 拯救整个星球，不能让 genuine, 它死。战狼一genuine 二 fun. 三，现在进入了战狼第三级。Wolf Warrior number three. 我 It现 feels 在 very 就是战 familiar, 狼 you know. 第三 Don't 级，感觉 complain 自己 about it. 像 It's 一 just 个 fun. 超 级 You 大 can, 英雄。it's like 不a 要这 big 么想，好 party. 吧？You 就 can, 只是 it's the 好玩 best 而已，它 party you 是 ever 一 went 个庆祝的大派 to.对。To take care of 8 billion people. 你 Okay, 是，and这 you don't 是一feel 个你 stressed out. 所有能够参加 You 最 feel 好 like, 玩的派对，fine,你不要觉give得me很 another 紧张，billion. This is你一定会觉得 fine, 说：“哎呀，好好 no, 玩哦，一个还不够，okay, 再来一颗 so we're 星球 learning 吧。how to do that. 好吗？所以我们现在And we 学的就are, 是如何做到这个部分。we started and we're going to 我们 continue 其实已 here. 经开 There 始 are 了，而我 six 们将会一直不断的继续在 bodhisattvas 道途上前进。这里有 to learn. 六种菩萨 And we're要going to 学 go through 会的the 相关活 six. 动，我们将会Now 谈 I'm到going 这六个 to 活动。giving. 我们之前已经 First 谈 one is 过了给予，第一个是 Saydana, 给予，给予 dana，一起说 Paramita. dana Yeah, so paramita。the perfection of giving. 这个 And 就 we是 finished that 完 one. 美 Now we're给on the 予。second one, 我们现在 Shila. 谈过So 了第一 Shila, 完美给予，到达第二 Paramita. Shila Okay. Shila Yeah, Paramita，morality or ethics. 也就Okay. 是道德，Okay. 道德。And here we go.好，我们来到内容。Yeah. Okay. And by the way, I'm very proud everyone came back after好，我yesterday. 在这里，我很I 开 thought 心。some people昨will,天 other 之后，大家 people 居然又 also回came. 来了。我觉得有一些人可能去东京玩 Yesterday 耍 was a 去very 了，difficult 但 class, 昨天其实是一个很难很and 难的 I'm 课程内 very 容。我 proud 真 that you 的 came back很and 骄 happy 傲，that you 看 came. 到你们，你们又回来了，我 Actually, 很骄傲，很 yesterday 开 is the 心你们 test. 又回来。事实上，昨天 If 就 the 是一 people 个测 quit 试。如 yesterday, 果有人昨 they 天 won't 听come 完to 课 one 之后 of 就 our 不来了，classes. So we 然 make 后 the 他们 first 就不 class 会 very 来 difficult. 到四 D 的课程，所以我 Then 们喜欢把第一堂课弄得很难。the people not serious will quit. 如果不够对 And 这 then the 件事 second 情够 class 认 will be 真 the 的 real 话，他 class. 就会放 Okay, 弃。然后 so 到了 that's what 第二 we're 堂 going 课，我们 to 就 do. 会进入真正的教学，所以这就是我们今天要做的事。好，我想在这里给大家看I'm going to show the Himalayan language 喜马拉雅 山 screen. 的语 Okay, 言，大家看一下。and 啊，也就 I'm just 是 putting seeds in your mind. 我 Okay, 只是在这里 so 中国西部语言，我想 don't 把 mind it, 种子种don't 在你的 think 意识里，所以不要 of 担心，it. 不要想 Okay, I'm 太多，不 planning 要 for 担 your next 心。life. 我现在 Okay, 为你的下一世而种种you子，好think 吗？you won't learn it, but you will. 你以为你学不起来吗？但我I 告诉你，agree, 你 maybe 会 you 的，你 don't 会 learn 学 it in 起来。this life. 我同意，可能 But 在 I'm 此 planning 生你 for 不会 next 把它 life. 学起来，但我现 So 在为 I'm 你的 putting 下一 seeds 世 in 而 your 种。mind. 我现在放在 Only 你意识 normal 里这 can 颗种 learn 子，in one 只 week 有多多 how 能够在 brilliant 一 it 周 is. 之内学 Other 会 normal 如何 people's 读，life. 其他正常人可能不 So 行。don't worry too much. Don't take it seriously. It's a very unusual language. 所以 By the 这个 way, as 是一a 个很 linguist 独特的一 studying 个语言，所 language, 以学不会也没问题 this 的。那 language 对于任何学语言的语言学 there's 家 an 来 old 讲，tradition 这个语言它有一个很 that 古 this 老的传 language 统，dropped out of the 就是 sky. 这个 And 是 I 来 believe 自于天上掉下来的语 linguistically 言，所以 it's 我也 not 相信 connected to 是这 any 样的。language in the world. It's 在a very 语言 strange 上，这个语言很奇怪，因为它 language,跟 very 世 unusual 界 language. 上的任何一个语系都 And 连 it's 接不 very 上，good 所以它是一 for 个很特别的语 Buddhism. 言。It's very good for 那 Buddhism. 这个是 Okay. 非常非常适合，这个语言是非常适合拿来So 做 here 佛 we go. 教的教 I'll 学，所以现 pronounce 在我 it. 们来 You don't 吧。have to 我 worry. 现在来念，大家不用 Don't 担get 心，all 不要在这里 upset. It's not like your school days are 很紧 coming back. 张，好像你过去学 It's 校 just 教学时 I'm 段又来 planting 了，不 seeds for 需要。next time. 我现 It 在 would be 为你 easier to 之 后 babysit 而 you种next time 种子，好不好？if I put 这 seeds 将 in 会 your 变得 mind. 很容 Okay, 易。but 因 don't take 为 it 我现 so 在在你意 serious 识里 that 放 you 下 can't 种 take 子，it seriously. 在你下一世我照 Okay, 顾你你的的任务 second 就 part 简 is 单多 yum 了，and 哼。me. Okay, how do we practice the 我 perfection 们 of 要怎么练 morality 习 or ethical 完 life? 美 Okay, 的道德？perfection is a tricky word. 什么叫做完美、圆满呢？这个字非常非常难搞。Sanskrit is在paramita, 梵是文，它是 paramita. paramita，大家一起念 Yeah, and paramita。Himalayan language is在中国的西部 palatuchimba, 语言是说 palatuchimba. Say palatuchimba，palatuchimba. 大家一起说 Yeah, good. palatuchimba，很好。It's a strange word because 这是一个很it's奇怪的字，perfection, 因为它是一种完but it's 美，not. Okay, 但它并 perfection 不是。
什么是完美呢？在这里，完美指的是你的道德已经真挚完美，也就是你从不会生气，你从不可能从妈妈那里偷了五块钱。当然，我以前偷过只有一次。总之，那些在你小时候做过的蠢事，像这样类似的概念，你是一个完美。哦，但这里这个完美不是这个意思。在这里的意思，完美指的是，如果你尝试做到如此，它将带你真至佛陀，带你进入佛果。所以它的意思是，这个就是让你真至完美的方法，真至完美之道。在这里，没有一个人的道德是完美的，而我们想要成为完美。因此，如果你想要成为完美，我们可以说它就是完美，就是圆满。波罗蜜多就是完美，就是圆满。那 paramita para 的意思，在梵文 para 的意思是，也就是海洋的远处。如果你现在就像 Rob 一样，你很喜欢在洛杉矶冲浪，那这里它其实有很大的石头，大岩石，那最后它会整个流向洋流当中。那如果说你跟着它的话，你可能在跟着这个洋流从洛杉矶一路滑到日本。所以意思就是说你已经去了，去到彼岸。好，在这个字在英文里意思是 exit 意思是出去，出去。所以英文它是来自于梵文 paramita 的意思是你到达彼岸，到达彼处。 exit 的意思是出去，所以这个就是第二个圆满。当我在教导道次第，也就是步步上道时，我很喜欢运用图像。我想要叫他们一等，也就是概念图。我很喜欢给大家看图，然后教大家去理解这张图的意思是什么。然后当然当你在教你的学生什么时候开始教？下周就要开始教咯。那这些图像，这些概念图，它就能够帮助你记忆内容。我们说它是 mnemonic， 图像非常有帮助。一张图胜过千言万语，这是我们的英文的一个格言。好，我们来看第一张图。我们说这个是我要把垃圾丢掉的决定，不断的练习道德的生活过程当中，你就是要不断的决定要把垃圾清空。来看看什么意思呢？在这里他引用了 Sage 老师翻译文本，而他的 Bodhisattva Chayadara 意思是菩萨的生活指南，入菩萨行论，你要怎么让自己变成一个保姆，怎么成为一个菩萨。所以这个是一本指南，这是一本工具书。我要怎么作为一个星球的保姆呢？ Bodhisattva Valachaya 意思，那这是 Sage 老师正在翻译的书，菩萨的生活指南。这个是1300年前写下的书，我现在念给大家。So this very important word called. 这是很重要的一个字，我们叫它 bonwaysem。大家一起说 bonwaysem， bonwaysem。Sem means sem 的意思是意识 ，sem 的意思是意识 ，bon 的意思是我做了一个决定，我愿意放弃某事，我决定放弃某事。举例来说。你可以崩挖 meat， 你可以崩挖肉，就是我要做决定放弃吃肉。我决定我再也不要参与任何谋杀这些动物的任何活动，我不想要参与其中，我不想要成为这些谋杀动物人之一，因为我不想成为这样的人。所以你崩挖吃肉，你放弃吃肉。而我的老师他是一个中国西部的人，他吃很多的肉。他说因为在我们这个地方他的海拔高度太高了，是没有办法种植蔬菜的，我们必须要吃肉。所以不管如何，总之当我住在寺院里的时候，我就放弃了吃肉。在那个时候大家都还是肉食者，所以对我来说自己一个人不吃肉其实真的很难。当我的老师开始把我介绍给其他的学生的时候，他就这样介绍我，他说这个是麦克，
他放弃了吃肉，但是他还未放弃所有的负面情绪。他就是这样嘲笑我，每次都这样嘲笑我。然后我就想，好啦，好啦。我跟你讲一个有趣的事情，所以他吃肉，他一生都吃肉。而当他当时道德更老的时候，可能是75岁之后，可能更年轻一点，我不太确定。他有了一个，他当时必须要做一个手术。结果他从医院回来的时候，他就说，我将会停止吃肉，因为我自己作为他，我是帮他煮饭的，我每天都要帮他煮肉，我自己不吃肉，但我必须煮肉给他吃。他回来之后，他就跟我说，不要再煮肉了。为什么？你不吃了吗？他说，不，我感觉不好，我现在做了一个手术，现在我知道这个被人剥开身体什么感觉了，我再也不吃肉了。所以30年来他一直嘲笑我，终究他告诉我说，你知道吗，我决定我再也不吃肉了。我说，哈，真的吗？所以这个就是崩瓦，崩瓦，一起说，崩瓦的意思是你决定要放弃，放弃伤害别人的事，你决定放弃伤害他人。崩瓦的意思是我做了一个决定，什么决定呢？我就是不想再伤害任何人，我将再也不会伤害人，我将会尽我所能，用我最大的努力不伤害任何人。有的时候，如果你有一些身上很剧烈的疼痛，例如说你去到医院，然后医生可能会做对你的内脏做了一些调整，就是他必须要把你的身体剖开来做这些手术，于是之后你会对于动物有更加的仁慈心。所以很多的时候，崩瓦这个字来自于你感受到受苦，你感受到悲伤。当你经过剧烈的悲伤，总之过了之后，你会清醒过来，我再也不要造成他人的受苦，我不想伤害其他的生命，我要帮助他们，我再也不要切开他们，杀了他们。所以这个就是崩瓦，放弃，做了这个决定，你要放弃伤害他人。而这个就是第二个圆满，第二个完美，这个就是虚拉第二个完美，道德的完美。我已经受够了。在这里有一个非常美好，我等一下再讲好了。Shen la nemba shila cheba， 大家一起说 Shen la nemba shida cheba。That's able to read by a real roach。这个就是你们跟一只蟑螂有办法念的这么好。They gave me a screen， but it's 倒在开玩笑。好，他们给我的荧幕其实就是有点小的。Shen la nemba shida cheba， 大家一起说 Shen la。Neba, Shidam, Jeba， 非常非常非常有名的一段。宗喀巴大师，他是600年前的老师，他写下了这一个最有名的关于道德的结论，非常有名。事实上，其中我们一位翻译，坚果的翻译就是花了5年的时间在翻译这个内容，小平，周小平老师，并且他完成了《戒律》这本书的翻译，这是《戒律》的注释，非常困难的注释，非常困难的注释，他完成了翻译。总之，在他非常有名的诗文里，宗喀巴说，宗喀巴大师说，道德的定义，道德伦理的定义，第二个完美的定义就在这里。这个意思是，当你决定做决定放弃伤害其他的生命，这个就叫做道德，就是伦理。在这里，宗喀巴说了一个非常有趣的事情 ，shidang cheba， 大家一起说 shidang cheba。传统上来说，在古老古老的阿毗达摩的系统来说，什么是道德呢？道德它是关于物质的以及言语的，身体的以及言语的，也就是道德是关于我不
杀生的这个动作，我不偷窃，我不会在性行为上跟别人的伴侣进行性行为来伤害，这些就是身体的，或者是言语的。我不说谎，我不说脏话，我不会说难听的话，我不会说八卦。这些七件事情，三件跟你身体有关，四件跟你言语有关。好了，我想问哪一个更难控制？我认为嘴更难控制，对吗？所以放弃这七种，就是古老古老道德的形式。但这里还有一些缺失，它少了什么呢？是的，你的意识呢？意识在哪里？在古老的佛陀，在古老佛教的伦理道德当中，我们专注的是你做什么和说什么。而当宗喀巴大师教导的时候，他却说须当戒，大家一起说须当戒。跟随着这一些基础，跟随着这些母亲因，母亲因是什么？什么？跟母亲，就是你所谓的身语的母亲的音是什么？它来自于谁？它来自于你的意识，你的思维，因为你的语言和你的身语都是来自你的意识。在我们的佛教当中，最重要的道德是关于你如何思维，你在想什么。你可以破坏你的道德，但没有人知道你在做什么，因为它在你的意识当中。在你的意识当中，你可以想很多坏事，有的时候你会吓一跳的。哦，我不知道，我可以居然有这么邪恶的想法。有的时候思绪进进出出，我真的很想要拿开台卡车把这个人撞死，然后你赶快拍拍自己的头，哎呀，怎么会这样想？有的时候我们的意识就是会想很邪恶的事情，但是我们从未说出口，我们也从未做出来，它就是一个秘密，没有人会知道。而这个在佛教里，它也是一个道德性。所以适当牵绊的意思，这句话非常有名，它是一个外加，是宗喀巴老师在这里外加的。他说，你透过身体伤人，透过言辞伤人，但这些最重要，他们的妈妈是你在这些言行后面的思维，要决定放弃这一些所有的行为就是道德。Comba， 一起说。G-O-M-S， OK。G-O-M-S， Comba。Now， if there's a G or a B on that word， it means 如果有一个 G 或者是 B 这个字 ，Gom， 意思就是叫你要静思冥想。如果你把 B 或者是 S 拿走的意思，就换了意思，表示你要对某事养成习惯。中国西部语言对于静思冥想这个字是来自于古老的字，这个字是表示你要对某事养成习惯。因此我们可以说静思冥想的深层含义是我们要对某事养成习惯，以某种方式对于某事养成习惯，而这就是古老对于静思冥想这个字的意思。大家一起说 Bhavana， 在梵文 Bhavana。Bhavana 的意思是 Bhava 的意思是成为， Anna 是作为， Bhavana 是它让你成为 某人而成为新的某人，而这个就是静思冥想在梵文里的意思。梵文里静思冥想的意思就是让你成为一个全新的人，非常美好的一个字。而在中国西部语言是类似的 Kumbha，在这里他说这个道德的完美，完美道德就是当你会变得非常非常擅长于小心于不要伤害他人，超级小心绝不伤害他人，这个就是道德。他在这里给到了你他的定义。现在在你讲完他的定义之后，你要再给出他的类别。那什么是道德的不同类别呢？在佛教当中，这里有三种不同的类别，道德类别。在佛教的一般分类而言，它可以分成三类。好，在这里我有很多来自于 DCI 的老朋友们。
projects we have. 他们是来自于 It's 不同的 so 项目，我们在这 fun 里很多不同的项 to 目 be 正在 able 进 to 行，talk about 真 Buddhism 的很好玩。我们能够在这里 谈 and 佛教，continue 真的好棒，我感觉超良 just in 好。this room, okay? 就在 Yeah, 这个 okay. 房间里可 It's 以 like 出去不用 getting 好 out of 吗？prison or 好，something, 就好像你终于跳 okay? 出牢There 笼 are three 了。kinds of 好，sutra, 这里 okay? 有 Three kinds 三of 种经 sila, sutram，三种 morality. By the sila，way, 也就the是三 Sanskrit word 种 for 戒 morality, 律。那 sila, 对了，梵文在 comes 讲 from 道an 德这个 ancient 字 word sila，shila, 它是来which 自于 means 一个古 to 字，古 feel 字源 refreshingly 意思 cool. 是你 Today, when 感 I was 觉到 walking 非常 in 全 the city, 新、清鲜，it's a 很棒。sila day. 所以今天我 It's 在外 not 面too 走路，我 hot, 觉得是一个 it's not sila too 的一 cold, 天，it's just 不是kind 太 of 热，不是太冷，就是 but we 清 call 新、crisp 舒 in 适、English, 超愉悦。like 我们在 crisp 英文说 vegetable. It crisp。feels like a crisp Crisp apple. vegetable 就像是一It's 个 that 非 kind 常 of 新 nice 鲜、清 feeling. 新的 Shila 蔬 means 菜，that. 有一个 Really 很 meaning 棒、like很棒、愉悦的感受。所以 Shila Shila 大概to 就是这个意 calm down 思，your mind, 让你能 to 够 put your 安 bad 稳自 thoughts 己 in 的意 refrigerate 识，把 is 你 called 的 Shila坏 morality. 想法 Okay, 放进冰all right. 箱。所以这个就是So here it Shila says Shila 道 has 德。three kinds. In 所以 ancient 在这 Tibet 里，他说 Shila 有 Chokhen Ni, 三种。first Ne kind Chidongbei Suju the most Ni，第basic 一 kind 种是一种 of 最 Buddhist 基础 morality的，is 在 don't 佛教里 hurt 最基 other 础的 people. 道德类 Okay, 型，也就 there's 是不 three 伤害、levels 不能伤 of 害他 Buddhist 人。好，morality. 这里 Nature 在 means 佛 bad 教的道 behavior, 德有三个阶次and the，neutral 意 first 思是 level of 坏的 Buddhist行 morality 为，这个是 is第look, 一阶的佛教 even you 道德 can't 行be a 为。bodhisattva, 如果你不能you 作 know, 为一个 even 菩 you 萨，cannot 尽管如 give 此，someone your 尽管 arm, 你不能 at 把你的 least 一只 don't 手 hurt 臂 people, 送给 okay? 别人，At 至 least 少 don't 不 hurt 要 people. 伤人，That's 好吗？called 至少不要伤 Nietzsche 人，好 Dhamma 吗？Sutra, first 这个 kind 就 of 是 morality. Nichidongba Don't hurt Sutra，other people. 这个是第一种的道德类型，Don't listen to double 不talk. 要伤人。And then Dongbasu he's gonna Dongbade，give, 所以在这里他he 将给 says, 到我们，他 Now 说，I have a financial problem. 现 I 在 didn't 我 bring 有一 money 个财务的 yesterday. 问题了，我昨天把所有的钱都 You 给出 got 去了，bills 是不 in there? 是？还有钱吗？还有吗？He's like a magician. 他就像是一个魔术师，怎么变都变得出钱来。Never mind. You got?有钱吗？Let's find some money, okay? We have 找，去找钱，去找钱，有没有一百美金了？好，来，一百美金。I'll have to get more investors, 好，okay? 我需要找到更多的投资者。Lanjun, Lanjun 呢？No, I'm not asking for money. 我没有I'm 在 really 这里 not 叫大 asking 家 for 捐款，没有，我 money. 没 I 有 just 叫大 need 家，double 我没有 day. 跟大家要钱哦，我只是需要去银行而已。Yeah. He says, 他说，the morality of not hurting other 道people 德 comes in three 也就 different 是 flavors, 不like 伤害 chocolate, 他人。这 vanilla, 里有三味、strawberry. 三种风味，例如说 Okay, 有巧克 the 力、香 morality 草、of not 草莓三 hurting 种 other 风味。people 不 comes in 伤人 three 有 different 三种 flavors. 风味，All three 所有 philosophical 三种 types of 经 vows典 的 reflect the morality of not 戒 hurting 律、other people, basically. 经典的誓言 Basically. 都反映 Now, 出我 for们 $100, 不伤害的道德 don't 信 yell out the 号。answer. I 一don't 百 take the 美金，yelling. I 现 take 在我 the 先 yes. 说，我只 Okay, 付钱，畏首 what 付 are 钱 the 不费，大 three 喊付钱，你 traditional 要回答需要举 types 手。of 好，vows? 什么是三种最 Okay, 传统的戒律？I'm not choosing. 三Whoever, 三个传统the 的誓 mighty 言是哪 god 三 chooses. 个？ Then you have to give him half the 好，money. 选人哦，拿 No, 麦 I'm 克风的那 kidding. 个人可以挑人，大家要跟他五五分。Wait. Wait. Where's those tech guys? 等一Can you下，turn那on this个microphone? 技术在 There you 哪 go. 里？可 Talk 以，loud. 好，好，现在 Twist the 把，microphone. 你就靠近麦克风，简直要亲他一样，大声说。Good. 66. And the diamond wave bells. Good, $100. 好，所以 Yay! 这里有自身的戒、在家居士戒、菩萨戒以 Buddhist 及金 vows 刚秤的戒。come 好，in three 佛教 flavors, 的 like 戒 chocolate, 律内 vanilla,容ice cream. 有三种风味，就像巧克力、香草、草莓。So first one is called 第一 pratimoksha vows. 是 Basically, don't hurt other pratimoksha people. 报。Okay. 个别 Second 解 level 脱戒，vows 别解脱戒基本就 is 是不要 Bodhisattva 伤害他人。vows. 第二个 是 These are 菩萨 interesting vows. 戒，The Bodhisattva 所以这些都 vows, 是很有趣的 they 戒律内容。are promises, 64 promises you 菩make 萨戒其实是 to 六十四 represent your 条你 love 手下 to 的 help 誓 other 言，也 people 就是 to be 你的余 nice to 生 other 都 people. 要帮助他人，The 对他 first 人为 level vows 善。所 are 以just 第一 don't 层 hurt other 次的 people. 戒律是关于不要伤害 Okay, 他人。like control yourself.
例如说，你要控制好你自己。但是到了第二层次的时候，它就是关于你要种下种子，在意识种下种子，你会变成一个照顾星球的星球保姆。好，所以这个就是菩萨戒。我昨天讲了什么呢？我们将会做在京都做菩萨戒的仪式，对吗？我其中的一些朋友请我能不能给予到菩萨戒，通常我不会做这件事情，我通常会外包给其他人做。但是这里大概一个小时的车程叫做Nana奈良，这个就是当初伟大的第一个伟大的中国的大师来到日本，他叫什么名字呢？ Say again. That guy. Six times he tried to get to Japan. 所以他试着来到日本，来了试着六次。所以他来试六次，前五次船都坏了，终于第六次到了。所以他当时跟皇帝一起来，还有他的朋友，然后他就在这里给了，在京都当时的寺庙还在。他在这里就给了菩萨戒，我跟我朋友去到那里真的很美好，所以我跟 Stanley 老师就想，如果我们在这里能够进行菩萨戒的受戒仪式将会很棒，而这正是当年他站在这里的地方，是在三月吗？三月樱花季的时候，樱花打开，菩萨戒也会盛开。我们还在排时间，同时我们也要得到政府相关当局的允许。如果不行，在寺庙里举办的话，我们就会要在饭店里面举办，或者在沙滩，好吗？所以这个就是第二种戒律，第三秘密的戒律。秘密戒律是菩萨戒，什么呢？你说菩萨戒的超级有力版本。你想要知道我的老师是怎么介绍这样的戒律内容吗？他说：“哇，第三种戒律是一个秘密的戒律，而它就是秘密哦。”但是我将会在明年教导他们，好吗？我会想想看。总之他说我将会给你一个引言，来自于阿底峡尊者的结语，而这是来自一本非常有名的书，大概是在1000年以前的一本书， Nanki Dumwa Bodhi Brahma Padikipa。Padipa 的意思是，就是到达菩萨道路之光。Okay, very famous definition of. 这是一个非常有名的定义，关于第一阶段的不同形式的道德内容。好，所以刚才这本书应该是菩萨道上的灯，菩提道灯。好 ，sosotapa 在梵文当中是 pratibhosa， 也就是个别解脱，一个一个解脱的意思。那在这里，它的意思是个别的解脱，个别的自由。Prati 是一个一个 ，mosha 是自由，是解脱。好，$100。为什么他说一个一个解脱，一个一个得到自由呢 ？We got this much money, honey. 我们有没有钱，亲爱的 ？I like it. Oh, okay.So、it's the Wait, start over again. It can remove your mental afflictions. 它可以移除你的负面情绪，所以它就是到达涅槃之道。那 Pratibhosa， 你现在讲的是 Mosha， right？ 那我要讲 Prati 是什么呢？所以你只拿50块，为什么是一个一个？为什么是一个一个？一个一个你没有解释出来 ，Gibson。是的，就是那些个别，
你给了我25块的答案，他刚才给了我50块的答案，你还没讲完。好，我们现在总共拼成100块了，但我现在100块谁都不给。I'm making a deal. 我其实在这里是做交易，我不是疯疯的慷慨哦。好，什么意思呢 ？Prativosha 的意思是，如果你能够持守保护这些戒律的内容，那么你将能够到达涅槃。而如果你没有持守保持这些戒律的内容，你将不会到达涅槃。因此，它叫做个别解脱戒。个别的意思是。个别的个人持守此戒的人将得到涅槃，而个别的个人没有持守此戒的人将无法到达涅槃，好吗？阿底峡尊者他说，这里有七种别解脱戒的内容 ，Prativosha。那在这里其实是有一些争议性的，因为其实不是七种。我们必须要在这里做一些解释，解释为什么是这样。所以在这里我做了一些小小的笔记给大家。阿底峡大师他其实在这里七种他没有加入了一日戒。阿底峡说一天，拜托，一天而已，我们怎么可以算？所以如果加上这一日戒的话，总共有八种个人解脱戒，别解脱戒。所以通常我们说一日戒是第一类，但是阿底峡说，哎呀，一天丢掉不管，所以他没有把这个一天加入他的这个诗文内容当中。他说七种戒，好，这里是七种的内容。第一，一个人守承诺他的一生能够持守这十项戒条内容，所以我们必须要说一生的男士戒或女士戒，那这个是来自于古代的印度。那为什么会这样？他这里只讲男士，因为当时印度的社会现象，他们其实女性是没有任何的权利的，所以我喜欢把它转换过来说，女士她可以持守一生的戒。所以这个就是前两个什么呢的七种，也就是男居士跟女居士。好，第三个 Ganin Ma。 That's the second one. Getsu. 对不起，这个是第二个 Getsu Ma. Getsu Ma 是 novice， 就是沙弥的意思。沙弥的意思，小和尚。那 Getsu 跟 Getsu Ma 就是沙弥，男沙弥跟女沙弥。And then four. 好，再接下来。Then there's another category, number. 这里还有另外一种，也就是第五类。That's called intermediate nun. 这种叫做 for nuns. 在学女，在学女，她就是在你成为居士，跟你一个完全受戒、完全出家的比丘尼之间，因为中间有一个很大的距离，所以中间有一个在学，就是中间的，中间女学界的。好，第六跟第七就是你已经完全受戒，比丘跟比丘尼。你跟那丘萨苏那给东给切巴给莫诺，253个比丘戒，364条比丘尼戒。为什么比丘尼戒比比丘戒还要多？为什么女士会更多？因为她们更聪明，她们更能持戒。所以我们不管，反正这些比丘尼们逼迫我，我一定在教导的时候要告诉学生这个。我们做过了严密的讨论。好，我们现在来看他接下来其他的内容。Now he says an interesting thing. 他现在讲了一个很有趣的事情。阿底峡说，如果你能够持守其中这七类其中一组戒律，终身的持戒，即便是这个 十种戒条内容，那么这样的人你其实已经准备好要成为进入菩萨戒。你们有没有发现这个房间刚刚发生了什么事？有一些人想要梦想着
Now you 想have 要to 做菩萨戒 continue 的这些人，你 by 们都发 tracing 现了。through the other 我现在 paths. 就把你们 You understand? 做了一点小 You 把戏，cannot让你 cover做这 yourself 个别 forever. 解脱戒了。你 As 懂我 long 在 as 说什 you 么吗？agree 你 to 没有 keep 办 the 法 basic 去 ground. 持守，你没有办法 So 受菩萨 that's 戒，除 easy, 非 right? 你承诺你要 Okay, 受别解脱 understand? 戒，这样很容易吧？懂 Try to read 吗？the contract 我现在试着跟你达 成协 定，如果你同意 which are 去 fun, 受菩萨 partnership, 戒的六十 humility, 四条，shakya真的unity,很有kumbho,趣的。konji kota chupo me. You know, they're fun vows, super 他们 fun 是 vows. 真的很好玩，很好 But 玩的 you 戒律内 still 容。have 但 to agree 是 to the 你同样 basic 必须 10 要 vows. Okay, don't 同意 kill, 这 don't 十个 steal, 最基 don't 本的：不 smell, 偷 don't 窃、不 take 杀 wife 生、or不 wife 做 again. 乱淫的行为，诸如 Understand? 此类的十项行为，你必须要做，很容易的，Understand? 好吗？Right. 懂了没？Okay, you don't get bodhisattva vows without你 basic 不 10 能没有这个最基本的戒律就 vows. All right, chant去the受summit, 菩萨don't戒。worry, you Christian do mean. Kiawa, say kiawa. Kiawa 一起说Kiawa means,，Kiawa 的意思是。it's a difficult word and it 它是一 means 个很难的 you 字，have the 而它的意思 karma 是 to 你有 come 没 back 有具 足这 into 样的业 prayer 力，and 再 take your 次 bodhisattva. 在樱花季来 Do 到 you 这 have 里 enough 受持 karma? 菩萨戒？你有 Or 足 will 够 the 的好业 airplane 力 be 吗？late? 那么 Or 可能是你飞机 your 会延 boss will 迟，tell you 或 you 者是 have 你的 no 老师会 time. 告诉你，老板告诉你 Or 说你不可以 走，you你有 bank其他的 account 专案 full 要做，like 或者你的 private 银行 account,钱 bank 根本不 account.够，你不能付 You 钱，see what I mean like that? 你懂Okay,吗？kawa means Kiawa 的意思 good luck 是。or something like that. Do 好you have 运 the 气 good 之 luck 类 to 的，come 你 back 有没有 into 足够的好 Buddhist 运气 world? 能够来 Okay,到这里受到菩萨and that I 戒呢？cannot say. 这 That's 些我 something 没有办 inside 法 your own说，这个 mind 是在你 and 自 what's 己的意 going 识 on 当 inside 中，your所 mind? 以到底你意识 You 里有 know, 什么样的 it's 业力 billions 呢？of years old. I have 这 no 个已 idea. 经是 You know,几十 will 亿 you 年 die 前的事了，我 before 真的完全 March? 不知道。Will 你 I 之 die 前，before? We 那 don't 你会不会在明年3月就 Okay, 死掉呢？kawa 我 means 会不会 do 死 you 呢？我 have 不知道。the enough 所good 以 Kiawa karma? 的意思是你有没有足够的好业力能够再次前来这里？你有没有足够的好业力能够来到And这it's, 里？we don't 而know. 这就是我们并We 不 hope 清 so, 楚。我 right? 们希望 But 可 if you 以，make a prayer 如果你可以在这里做一 些 to祈愿 believe it, 文，it helps 我you 想 to 要 make 再 that 次回到这里，它能够 karma. 帮 You see what I 助 mean? 你得到 If you say, 相 'Well, 关 I know 相 you 应 like 的 to 业 do 力。that,' 你如果说 that 啊，天 helps you 哪，我 make 真 that 的很想 karma 要 to 做，come. 你真的很 See? 养它会 Okay. 能够帮助你得到 Now, so 相应的业力，好吗？just to只get是here, 来到这里，look, he crashes嘿，boat听five 听听，times. 他在这里，他 He's 整 great个，master, you know. 他是一个很 棒 Master 很棒的 老师, 大师哟、哦，很棒很棒的大师哟、哦，大 I'm not 师。supposed to say, what's that word? 大我不能说大什王。么什么字大王大Okay, 王，anyway, you 我只understand. 能说大师或老师，不能 If a 说是 great 大王。master crashes boat five times to get here如for果 Bodhisattva vows,这，maybe 如 you have 5 果你想 minutes. 清楚了，Okay, 如I 果是 think you 中 should 国的 leave 一个 maybe 大师 tomorrow. 来日本都 Okay, 撞船了五 I'm a little 次，tight 那么 for你想要来 today. 这里，你会不会 Something 飞 will 机 try 误 to 点呢？你 stop 要想 you. 清楚这件事情，有 Make 事情会发 plans, 生阻make 止你的，strange plans. 做好一些很奇怪的计 Come 划，here好吗？one 比如 week 说 before and 来这里一个礼try 拜 to 前 visit 就先 every 到这里 French restaurant 呀，in Kyoto. 然后在这里 That's 试着 my去。plan. Okay. 京都所有的餐厅都去过一次，好吗？因为这个就是我的先计划。be, how are we 好，doing on time? 深北，好，我 Okay, 们 we're 现在 right on 时间 time. 如何了？我们什么时候课How 程 far? 要结5 束 p.m. 呢？五 Seriously? 点是吗？真的吗？Okay, good. Okay,好。just shut me up. If I don't shut myself up, you shut me up. Okay, 等一下先五点我我先还不在管。乱讲的话，你赶快叫我闭嘴。Shang Dom La Shang Shang Dom Lembe Deno Sotarket Sutum Yug Gupa Tabor Sumbani. It seems to be it's saying that in他order在to get这里说Bodhisattva的是，vows, 如果你想you 要 should have 达到菩萨戒，basic morality vows, 你必须要有 one of 最 those 基 seven. 础的道德戒，也就是 Using 刚 to 才 help us 上述的 practice七 this, 类型之一。why那he 通 chose 常4 宗喀巴他说的是八类型，因为他把一日戒也纳入其中。This is interesting. 好，这一段非常有趣。When you practice the secret 当我 teachings, 们在练 which we'll 习 call 秘密的教 Vajrayana 导，teachings, 而我们说他的就 Vajrayana,是。Vajrayana，也就是金刚乘的教导。when you practice the 当你 secret 练习 teachings, 这个秘 they 密的教导 say,时，他们说，if you are ordained, 如 if 果 you're 你 a monk 是 or nun, 被完全受戒的人，you 你 get 出 ahead 家 start. 了，那么你就 That's 是 the 比别 you 人 get like更extra 早起 credit. 步了，Okay, 所以你it's 会得到 easier. 额外的加分，就是会比It's 较 not 容易的意思。necessary.
不是说你一定要这样，你一定要出家成为一个比丘或比丘尼、僧人或是尼姑，你才能够受到金刚秤的密称的戒，不是这样。如果所有的人只要你受了菩萨戒的话，你就可以受到密称的戒，每个人都可以。但是你要在这里成功，得到成功，传统上来说，比丘和比丘尼是更容易得到成功的。那现在我想问你，为什么？根据我们刚才讲的整个理论，我们整个今天在讲的这些理论内容，为什么？是的，你越试着去持守更多的道德行为，你将更能够成为一个更好的持守密乘戒律的一个好的承载的器具。你知道我们之前在翻译253条以及364条居士跟不是比丘和米丘戒的时候，有很多的问题存在，因为它非常的复杂。所以我们大概很多的内容，我们有一些，我们大概一个月的时间才想得出来这条戒律的内容什么意思啊？我现在不讲，你们自己去拿到那本书来看。总之，一个比丘尼，他要持守这么多的条的戒，意思就是你必须要很小心，很小心。意思是，当你这么小心，你更容易在密乘戒上得到成功。但是，每个房间里的人都可以研读密乘戒以及持守密乘戒。但是，如果你没有受密乘戒，你就不可以去持守密乘戒，它是一个先决条件。但是，一般来说，这里有一些人。他们曾经有过这样的经验，有这样的历史，他们是 Nagas。Naga 的意思就是龙，但是他们是很聪明的龙。他们是 Devas，Devas 就是神奇天人。他们受到菩萨戒的天人，他们可以去做从事菩萨的助人行为，所以并不是说你一定要作为一个人才能够受持这些戒。哦，你看他还是不是？哎，什么是最棒的呢？在这里。一般来说，任何的准备好你的道德，让你成为一个菩萨的道德心，这都是一种非常特殊的别解脱戒。所以，一般来说，你是不需要拿持守菩萨戒才能成为比丘或比丘尼，但是这些拿菩萨持守菩萨戒的比丘和比丘尼，将会更加助长他们的比丘戒或比丘尼戒，将帮他们升级到商务舱。那什么是头等舱呢？对，就是金刚秤。Some people say, "Look,有Geshe-la, 人说："哎，哥斯拉，到底什么是最低最低的别解脱戒呢？到底什么是最低的别解脱戒呢？"你可以说一日戒，或者一般来说，这个就像是我同意持守一日终身居士戒。终身居士戒，我绝对不会杀生，我不会伤害人，我不会杀人，我不会偷任何有价值的物品，我将不会跟任何人的伴侣从事性行为，我将不会说谎，说啊，我已经只见空性了。这些就是四大基础。第五呢？Say it again. 再说一次。I agree. 我 Not 同 use 意，alcohol or drugs, 对，不喝 chemical 酒。drugs. 我 And by 同 the 意，way, the ancient 不用 Bulgarian 任何 prayer 化学或酒精。好，alcohol 在这 or 里，在 chemical. 很老
古老的戒律的文本里面，他说所有这些酒精或是化学药物，例如说大麻之类的东西都是不可以，此生必须要放弃的。我不是生于就是一个佛教徒，我生下来是一个天主教徒，我是一个基督徒，而我在整个参与教会的过程当中有很棒的经验，而很多我的朋友们，当我在开始跟着我的喇嘛开始学习时，我的上师当时大概是30年前，他告诉我，好，首先你不能喝酒，首先你不能喝酒，一辈子滴酒不沾。我当时几乎是俯首称臣，我对他，你知道吗？我当时只是20岁而已，我就说啊，天哪，上帝保佑你啊，不是不是，菩萨保佑你，佛陀保佑你。然后他说为什么，他说因为酒伤了我的全家，伤了我的父亲，伤了我的母亲，我花了20年的时间看着我的父母如何被酒精所伤害，他伤害了我们家庭的幸福。而我觉得上帝祝福你，我爱佛教，这个规律，这个规矩太好了，这就是一切好的开端。如果你说最低最低的道德性包含了不能喝酒，没问题，我跟你们同一国的，这是一个好的系统。因为从小当我是个孩子，我就看到了这两个善良的人如何被酒所摧毁，他们两个善良的好人被酒精弄得越来越糟。所以不要到格西的面前说，那如果我只是想要跟我的老奶奶喝一杯酒呢？好，这里有一个陷阱，你喝了一口酒，如果你去到你奶奶家，然后她想要跟你喝杯酒，你给她一杯酒，你再为自己倒一杯酒，然后不小心你就发生一个小意外，你把酒打翻了。我现在就在教你怎么搞定这个场面，好不好？我总是这样做。So therefore, there's a famous exception. 因此，在这里有一个非常有名的例外，佛教里的例外。他说的是什么？他说，如果你对于这个不太舒服，你不想要吃手，你不用做，你只需要做所有的佛教徒需要做的十大戒律内容就好了。你甚至不必成为一个佛教徒，只要在你的意识当中，我要持守着十善业，那就可以了。我自己个人更喜欢把刚才讲的十种恶行不要做讲成十善业。我不喜欢说不杀生、不偷盗，我喜欢说保护生命、保护他人的财物、尊重他人的伴侣关系、说实话、总是鼓励他人、总是说美好的言语、不要浪费你的时间说闲言乱语，就是闭嘴就对了。不要在别人遇到任何坏事的时候觉得开心，不要在别人损失东西的时候 感到开心。而最后呢，基本上就是你要了解业力，跟随业力法则而行，这就是十大正向的行为。你不需要去持戒的，如果你能够持守十大的正向行为，那么你仍然可以成为一个菩萨。这个是一个非常廉价的方法，快速就到达成为了一个菩萨，你不需要持戒，不需要去受戒，好吗？这个是一个基础。Niche Bonwei Sutra 的意思是，我同意不伤人。那你觉得什么是第二层次，道德的第二层次呢？刚才第一个层次是，请你至少不要伤人。那么第二层次是什么呢？很容易，对，帮助别人，帮助别人。我们当时在 Esteemed 这里做了一个
在佩鲁的一个主要的商业大学做了一个演讲，我们当时就跟校长一起吃早餐，对吗？你也在现场。他说，我可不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呢？我说，好啊。他说，到底不同的道德戒律在佛教跟我们有什么不同呢？我在心想，哇，很棒，你问了。 Nature don't be sutra，至少不要伤人。接下来，给出东瑞苏格出出，你必须要帮助他人。接下来呢，我们会到达那里。我们接着会说，好，这个意思是所有所有的好的道德来帮助他人。好，我还有十分钟吗？嗯。强森给那么短短的心情，它可以包括了一个人。把自己的菩萨戒，然后去到，我们说 chunje 意思是遇到了佛法。当我第一次去到我老师的寺院的时候，寺庙的时候，我就觉得哇，这真的好棒，我很喜欢这幅画。你不知道你要怎么进入一个寺院吗？他说，你不知道怎么进入一个寺庙吗？那怎么进入寺庙呢？他说，首先你必须要双手合掌，然后他就揍了我一下，这就是我的第一天。我不知道他的手到底是他的手累了，还是我的头不行了。总之他说，你根本连怎么走进一个寺庙都不知道，你这个笨蛋。意思就是你遇见佛法，我们不会说进寺院，我们说遇见佛法。遇见佛法，你必须要把你的双手合十，然后手拇指放在里面。所以因为这个就是因为你的这个手掌就好像你是动物的仆，所以你要把手掌放在里面，手把两只手拇指藏着，然后嗨弥勒佛啊杜姆之类的。好，做这件事，把你的手就是坚持让你进入寺院要这样做，这个就是第二种道德性。Show respect to the other students in the class. Okay. 好，再来，尊敬你的老师以及尊敬在课堂上的其他的同学。Second level morality, kurti rimdo tersam gom drups. Sitting in the class, 坐在课堂上学习就是第二种， okay. 第二种道德，因为你现在正在累积好业力。Even if you fall asleep in the class, 尽管你在课堂上睡着了，你都在创造好的业力。Okay.Good karma. Okay, yay. Class is over. Oh, yeah. Okay, continue on there. Tesam gomsum. Okay, then just studying, just doing. 就是在这里不断的学习，不断的做静思冥想，去思维。Thinking on the plane, you know, on the way home.我会觉得在等一下回家的路上去想这个星球，想一想你刚才都听到了什么课程的内容，而这就是一种道德，一种佛教的道德之一。稍后 你也需要开始教学，你也需要开始教学。这里我们有一个，在佛教里我们做了一个协定，它是一个最基础的合约，老师跟学生之间的合约，在2000年前就有这样的合约规范。如果你来到课程听课，只要你进入了课程听课，你已经同意了，你稍后将要开始教学。你不准在课堂上听课，如果你稍后不教学，你是不能听课的。好，来$100，到底格西第一次教课是什么时候？Both wrong. He said in the back of the car. He said Volkswagen. 他说在车子上，不是不是。Cancel a $100 bet. It was a bug. Bochito. 他是在 Bochito. If you are Mexican, you know what I'm talking. 如果你是墨西哥人，你知道我在讲什么？就是这个小小的 Volkswagen， 它是一种车。Yes, it was a Volkswagen.它是一种 Volkswagen 的车，有很多大的 Volkswagen， 也是小的 Bochito， 就是小小的金龟车。
one person comfortably. 他大概金龟车只能坐进一个人的大小，很小很小的车。好，我的第一堂课就是这个邮差，来寄信的邮差。然后他跟我说，我能问你个问题。我说我没有要更多的钱。对了，在美国你是不能给邮差，你是不能给邮差小费的。但如果你不给邮差小费，有的时候信就不能顺利送达。我只是在告诉你在我们这里一些习俗而已。我就给他一些钱，他说没有没有，他我想问你，你们在这里干嘛？我说这里是一个佛教的寺院啊，我们在这里学佛。他说我可以学吗？我说你真的想学吗？他说对啊，我很认真。那所以他就成了我的第一个学生。我当时问我的老师说，我们能在我的厨房里教他？我老师说不行，我不想要邮差在这里。你走出去，你在你的小小金龟车里面教他，他坐在后面，你坐在前面，你在那里教他。所以真的很困难，我的脖子真的好痛，我要一直往后看。所以当我说你可以，你必须要教学的时候，你必须要教导道次第，因为你已经学习了道次第。我的意思是，同时你也可以去到咖啡厅，你也可以在晚餐跟你的一家团聚的新年的时候做这件事情。你不需要哦，你知道这里有三种道德的层次哦，这里有特定的戒律内容哦，但是其中是不一样的哦。不是这样，只要去鼓励他人更加的和善，那么你就在教导佛教，好吗？这个就是你的起始点。跟别人吃饭，为大家煮一个火锅，如果你在美国的话，你就煮一个感恩节的晚餐，把他们喂得饱饱的好吃的食物，然后你说啊，对了对了，你觉得我们能不能杀生啊、哦、就是这样轻松一点，让它变成很一般性的教学就好了，你在教导某个事情，好不好？这个就是这里在讲的 Chuchenen， 教导佛教，即便是跟车上的某一个朋友，他并不是说你必须要做很多很多事情。你要知道，我花了50年才找到你们这群学生受众，你不会一下子就找到几百个学生的，几个州之内找到几百个学生，别这么想了，别想了。在飞机上跟你旁边的人讲好不好？因为他也不能下飞机。哎，你弄好安全带了吗？都好了，对不对？好，我告诉你什么叫做道德，你懂了吗？反正他走不掉。共中体各位中把苏巴当切。我们现在在这里说第二阶段的道德。All attempts to practice the six perfections. 所有当我们试着去做六项圆满、六个完美的时候，不论是帮助自身或是他人，都是关于道德。所有尝试达到六种完美，也就是六个菩萨的活动的人，所有做的事情都是道德行为。通常在英文当中我们说的就是你不可以杀人，不可以开着你特斯拉开100英里的时速。我在这里有一个中国朋友，他买了一台车，然后他也不知道可以开到多快。好了算了，不说他了，不要让他丢脸，可能等一下来说。好，我们现在还有一句。All the activities of a bodhisattva. 所有关于菩萨的相关活动行为，都会是这三种戒律的其中一种。Just coming to Lamrim class. 只要来到今，就只是来到于道次第，步步上道的课程，在这里学习相关的内容，就是道德行为。学习步步上道的内容，在这堂课上我们学了14年的内容，每一天你坐在这里，你都在练习道德性。那试着做一个好人本身就是道德行为，好吗？好，我还有多少？2分钟。
The third level of morality. 第 So the 三 first one 层is 次，just 道德 avoid 的第三 conflict. 层次。所以第一个是 The 避免 second 伤 one 害他 is 人，第 try to 二个 help other 是 people. 你要试着 And 帮 the 助他 third 人。one is 第 try to 三 help 层次是关于 everybody in the world. 你要帮助 Okay, 世 try 上 to 所 help 有的生 everybody. 命。Okay. And there's a special practice for that. 这里有一个很It's 特 called殊 doing 的练 what? Can you 习say doing，doing again? noble，大家一起说 Noble doing noble she. she。Okay. And these are the four 这个 ways 是这四种不同的 to 方 treat the 法，让 students. 你能够对待学 And 生的四 these 种 are the 方法，famous four ways to 最 treat the 有名的 students. 四种对待学生的方 And 法，they are very beautiful. 他们是非常的 美If you're 好。if you sit in this 如果 class 你坐在课堂里，and 如果 if 你 you 现 learn the 在就 steps 在 of 这 the 里，path, 你学习了道次 you have a第步步上 moral 道的内容，responsibility 那么 to 你在 share 道 with 德 other 上具 people. 有责任，你必须将 And 它 in 分享 Buddhism, they 出去。say 而在 if 佛教 they 里面，我 want 们 it, 说，如果，okay, 但是如果 then 他们想 we're 听，not 你 allowed 才 to 分享。bother other 我 people 们 with our 不 religion 准去烦人，at all. 不能用我们自己 Are 的 you 信仰 Jewish? 去烦 Do 别 you 人。want to know about 啊，你是犹 Buddhism? 太教啊？那你要不 I'm 要 the 听听 one to 佛 tell 教 you, 呢？and they're like, 我来这里 Exactly, 教你佛 no, 教 I don't 哦。want to know. 他会说没 Then, 有，我 as 没有什么 Buddhists, 兴趣 we're 想 not 听 supposed 的。to bother. 作为一 We're 个 not 佛教徒，allowed 我 to 们不能，我 bother 们不 people 被 who 允 don't 许 believe 用 in. 这样的方 Okay, 式，用自己的宗 you 教 have 信 to 仰 ask 烦别人。sweet 你 people. 必须要非常 甜You 美 have 的 a 问 plane, 对 right? 方。You want to hear what 你现在坐在飞机 heard 上对 or 面，你想 killed 不想 or the person 听said, 听？反正 No, 我们现在要 I'm 飞去京 testing 都。如果他 your 说不要，behavior. 我 Okay, 只是在跟我 you 妈 know, 传讯 but 息而 if 已，they 那你就要 say 说 I 好 want to 吧。learn, 但如果这个人说then好we 啊，我have 想听听看，responsibility 那 to 么 share. 你就具有责 So 任要跟他分 享。that's a big 因 difference. 此，I think 这个就是其 中where巨I 大的 live, 差异性。we 在 have 我所 different 居住 religions 的 who 这个 come up 地 to 方，my door. 很多 And 不同 they 宗教的人都会来 say,给我敲my 门，他们 wife 想要 can't say 传 no. 教，Okay, 而 then 我 no 的太 from 太 me. 不知道怎么跟人拒绝，而我也不And 太会拒绝别人，所以。she had some good friends now that she 他 loved. 因为这样就交了很多 They come 很up好的and 朋 she 友，gives them 他会说 cake, 来吧 she 来 gives 吧，them 他会给他们蛋 coffee, she 糕，talks about 给他们 living with 咖 them, 啡，他们会and 开they 始聊 enjoy. 信仰，然后他们 But 彼 we're 此not 享 allowed 受to 彼do 此的 that. 陪伴。That's 我们，why但我traditionally 们 we also 不 want 允 dalai 许 for这the 样 class. 做，这 If 就 the 是为 student 什么 doesn't 传统 follow 上我们必 dalai, 须要先做曼达拉 it 的供 means 养，I want to 因为 learn. 如果 Okay, 这个 please 学 teach 生 me. 他给了曼达拉，他 And 等于是给老师 if they说我 don't 想 offer 要 me 学 dalai, 习，请 we你 have to 教 announce 导 it 我。而 publicly. 如果他没有 It 去 means 给出曼 nobody 达拉 has 的 to 供 learn. 养，就表示他没有 Now, 说要 if you 求教 fly 学，to 那你就 Kyoto 不应and 该 you 教 come学。and sit here如for a 果你 while, 非来到了日本京 I'm 都，guessing you 那 want to 你来到 learn. 这里坐在教室里，我就会猜测你 I feel 应该想 comfortable 学吧。teaching you,所以我okay? 就觉得 Even 教你没 without 问题 mandala, 啊，我觉得很舒服。就 traditionally 算 you 没有 want to 曼达拉的供养，我都认为你要学习。但 All right, 传统 so 上我们we're 是这 gonna 样做 take a 的。break when we come 好，我们back. 现在 We 会 have 休 to 息一 talk 下，about the 稍后我们 four ways 会回到 of 现 sharing 场，Dharma 我 with 们来 others. 谈 三 Okay? 种不同跟 And how 人about 们 30? 分享佛法的方式。30-minute 好，几 break 点？because 30 there'll 分be 钟的 a 休息好吗？traffic 因 jam at the 为bathroom. 等一下，我 Okay, 知道在 now let's 厕所 break. 会大塞车，对不对？30分钟尿尿时间，大家好好休息。Okay. 非常感谢各位同学。